可以考虑看看，在初二开始的时候准备上山，因为这回的寒流，它的强度跟水汽是有办法在北部山区造成降雪的。所以我们透过气象局的这张图表资料，很明显可以看到，以今天来讲呢，整体温度来讲还蛮高的，白天高温北部可以上看19到22度左右。至于呢，在这个中南部地区的话，可以来到23度到27度左右，日夜温差是比较大的。但是接下来到礼拜初二的时候，这个时间点就要留意了。你可以看到呢，这个时间点呢，在这个北部地区的温度像溜滑梯一样，一路的往下降，尤其在初三这个时间点的时候会更冷。所以呢，如果您要追雪的话，在初三跟初四的这2天，尤其是初三入夜之后到初四清晨这段时间，就是这回温度还有水汽可以配合，尤其是在北部1500公尺到2000公尺以上的高山，就有机会看到降雪。但是呢，今明2天来讲，温度大致还是稳定的。降雨部分又是如何呢？我们看到下一张图表资料，您看到了今明2天的话，主要东北季风是减弱的关系，只有迎风面的花东地区有一些零星降雨。不过呢，接下来初二开始，刚刚提到了寒流南下，迎风面的降雨，尤其是基隆北海岸，还有呢花东地区的降雨会变多。也因为如此，降雪几率就大大提升了。在宜兰的这个太平山，还有桃园的拉拉山等等，都可以期待一下。至于到初5的时候，到时候寒流就减弱了，可以开始逐渐回温。而降雨部分呢，也比较零星，只有宜兰跟花莲地区会有一些迎风面降雨。那么大家很期待的降雪范围呢，其实现在就可以预测出来。这一次寒流强度呢，可以明显看到，如果呢我们以这个1月25号，也就是初4凌晨2点的时候，目前已经预测会降雪的区域就在这里。仔细看这画面上，包括宜兰的太平山，现在已经标示出了所谓的降雪区域，而且呢上头呢已经写上了大约是0.2这个公分的积雪。再来看到了，就是在桃园拉拉山的区域，同样呢也有一些降雪范围的区域讯号，代表这回呢刚刚提到了，从初3入夜之后，因为温度够低，而初4的凌晨4点多、2点多的时候呢，这雪就有机会下在北部的山区。但是在初4的清晨，也就是到时候呢白天之后呢，这个降雪的几率就会渐渐的减少。所以呢，这回如果你有安排一些准备上山追雪的行程的话，不妨考虑初3跟初4在北部山区这2天可以把握看看。文华。好，还有国人经常在春节的期间会燃放炮竹烟火，现在为了维护这个环境的品质还有安全，消防署想出了这一招，是什么招呢？玉涵。好，这一招其实蛮有趣的，主要是在于说，过去啊，这个炮竹的释放很容易带来一些灾害，甚至有一些空气污染。因为呢，很多人购买的并不是有标示的炮竹，那么在释放上很有可能会造成危险。因此呢，在这个消防署的官网就提供了给大家下载什么呢？下载鞭炮声，而且这鞭炮声还搭上了一些比较喜庆的音乐，带你来听一下这官网下载的5秒的鞭炮声。声还搭上了音乐，这就是在消防署下载的这个音乐，还有鞭炮声，提供给真的很需要这个庆节的这个感觉的观众朋友来参考。而当然呢，其实大家现在过年期间，很多人呢都会包红包，但是您会包给不认识的陌生人吗？我们来看到有外送员，他就在网络上分享，他说昨天是小年夜，他送餐的时候送到一名这个女客人家中，当时候打开门的时候，看到女客人家里正在打麻将，而且这女客人点的是8碗的米粉汤，看起来家里的成员还蛮多的。这时候呢，这个人就给他了1包红包，而且上头的这个数字还蛮多的。您看到了有500块一张，还有100块一张，这个是外送的这个女客人给外送员的600块钱红包。这件事情PO上网之后，马上引发好多人关注。有人说这位外送员实在太幸运了，也有人说他们也曾经在北部遇到有这么大方的客人。不过呢，无论如何呢，在这个过年期间外送相当辛苦，能够收到红包，好多人都表示相当羡慕。以上呢是这一节的推播资讯，再把时间还给文华。